汉班尼在5月25日这一天我吃不下，晚上瘫软地趴在沙发上。家人立刻电话通知竹北的24小时动物医院，并将我送医治疗。这是我12多年来第一次离开家在外过夜，过程中家人们十分不舍，安慰我，为我祷告，祈求上帝为我安排最好的医生及医疗团队来医治我。当天晚上，爸爸在24小时的动物医院外与主内的陈光道牧师、蔡牧师、高长老以及许伯伯他们陆续为我祷告。感谢主，也谢谢大家为我祷告。